那我也先回房了。哟，汤凉了，喝了也无益。明日我给你做碗新鲜的。人家都走了，你还不回房歇着？亏你还是习武之人，成天就知道歇着歇着。那我送送赵兄。好，那咱们明日见。明日见。请。包大哥，你想什么呢？没什么，只是有些担心阿软。不早了，你先休息吧。嗯。阿策，我等已寻至空寂岭，然昔日之空寂岭，也是今日之破岭阵。此地既不许外客入阵，且怪象频生。经一番波折，我等正在阵内司徒族长家暂居。关于阿软寻亲一事，仍有一些不明之处，我等将在破灵阵稍作停留，待你入阵后，再与你细说。保证。暴君，醒醒，快醒醒！哎呀，暴君，大事不好了，再不行踹门了！大事不好了，大事不好了！啊，发生何事啊？是不是阿软出事了？瞧把你们给吓的！在下是说，暴君若错过这盆药汤，就大事不好了。为了你这半截话，吓得我连衣服都没来得及穿。你穿与不穿，本就没什么区别啊。赵兄端的是什么药汤啊？哎呀，昨日暴君脚腕负伤，在下难辞其咎，因此在下特意调制此汤，以将功补过。赶快享用吧。那便多谢赵兄了。哎，暴君客气。包大哥，怎么了？暴君何事？没事。烫。赵大哥，你是要把包大哥的脚当猪蹄烫啊？这药是用来喝的。啊！我长这么大头一回见，居然有人把泡脚的盆当碗使。我想让暴君多喝点嘛。也怪我，应该往盆里放只勺子的。怎么了？怎么了？我刚刚好像听到。哎呀，你怎么不穿好衣服呀？讨厌死了！你们俩，
不喝也罢。楠姐姐，快进来吧。哎，这是什么呀？这个呀，是赵大哥给包大哥熬的药汤，可惜呀，他先被包大哥的脚丫子给喝了一口。啊？哦，阿软回来了吗？还没有，我正打算与你们一起去祭坛找他呢。你们说，昨天晚上这只铃铛为什么会出现在万灵密阁的门口呢？我猜啊，这开密阁锁和放置铃铛的，应该是同一个人。先不说铃铛，此人在阁内暗设毒蛇陷阱，很有可能是为了对付我们。你们怎么知道蛇是别人故意放进去的？你想啊，这蛇喜居人迹罕至的潮湿阴蔽之处，且在它们栖居地附近都会有丰富饵食。现在是秋季，蛇类更要为冬眠做准备，需要频繁出动觅食。而万灵密阁内干燥，且到处落满灰尘，并无蛇生活和爬行过的痕迹。阁内那汪池水也是废弃已久的死水，甚至散发着腐臭味，这怎么看都不像蛇栖居的地方吧？此人既能事先投放毒蛇，那他应该能猜到我们会去万灵密阁。昨晚梅娘为阿整诊病之时，他应该在场。理虽如此，但昨晚我们是在回程途中决定去万灵密阁的，因而也有可能是被暗鬼下了套。说不定从我们动身去梅娘家那刻起，就已经被人给盯上了。且万灵密阁内外还没有脚印，那人应该是用了轻功。既闻风灵动，是破狐魔的可能性很大，但是啊，也不能排除还有其他人在其中掺了一脚。包公子，多罗姑娘，妹妹不在，我来给几位送早饭。啊，多妹妹来啦！哎，多谢妹妹，一晚上不见，姐姐正想你呢。说实在话，能碰上个你这般投缘的妹妹，真是怪不容易呢。确实难得。哇，我们昨夜寻人心切，实在无意冒犯破灵阵的规矩，在下正想求见族长，谢令尊通融之恩。我相信你，不过我爹爹每天起床之后都会先去镇上转一转，现在并不在家中，你们先用早膳吧。好，包大哥，快吃饭，我都快饿坏了。哎，包公子，你的伤好了吗？多谢多罗姑娘关心，在下已经好多了。那就好。不知多罗姑娘用的是哪一味香膏啊？哎呀，真是沁人心脾，正可谓是香中之奇，简直百不得一呀！是油烟味儿的，当下厨房就有。哦，对了，我们昨夜去万灵密阁之后，并未发现里面存有破灵阵制。多罗姑娘可知晓，除了那里之外，还有其他地方存有破灵阵的史料吗？我见过一张破灵阵的地图，不过上面的标注并不详尽。不知姑娘可否借给我等一观？好啊，我回去拿给你。多谢。哎，莫欣姑娘，昨夜可曾归来？未曾。
那司徒莫心与阿阮均一夜未归，只怕那祭坛是不测之缘。我们还是赶快找到阿阮要紧。那我们快去祭坛吧。走吧。哎，包大哥，你看，哎呀，不过是只归西的耗子，有什么好大惊小怪的？感情他没在你房门外扑食，你自然无动于衷。昨晚我从你们房间出来后，曾顺手将司徒莫心做的那碗补汤洒于此处。这只老鼠的死会不会与此有关呀？南姐姐的意思是说，那碗汤里有毒。好险！我昨晚差点成了你的替死鬼了。唉，如今我等腹背受敌，司徒莫心与阿阮同赴祭坛之后，随时都危如累卵。我们必须要马上找到阿阮。快！阿阮姐姐，阿阮，阿阮姐姐。阿阮藏得够深啊，竟然不见他半分行迹。一夜之间，祭坛竟变得这般狼藉。依司徒莫心之计，他已将那具白骨置于棺中，为何还要火急火燎地将其付之丙丁呢？所幸昨夜降雨，大火未将棺柩烧尽，因而此时此中白骨可能还完好无损。那我们先打开看看吧。不，猫妖，是猫妖！这里面不是应该装着白骨吗？莫慌，莫慌。看这穿着打扮，有一点像是司徒莫心啊。什么？是莫心姐姐。他已经气绝身亡了。哎，包大哥，这又是什么？是两只血骨。太匪夷所思了。莫心姐姐为何会死于这副棺柩之中？如果说司徒莫心是被蓄意谋杀，那么阿阮会不会也凶多吉少啊？他现在究竟在哪儿啊？我猜凶手必是那偷夺白骨之人。之前破红魔一直与白骨如影随形，或许他和司徒莫心之死脱不了干系。我们都不知道破红魔在哪儿，那我们该去何处寻他？万灵密阁。既然有传言称，万灵密阁是猫灵潜藏之禁地，继昨夜现身后，破红魔必会渡门凭迹。此刻，他或许就藏于那荒诞不经的密阁之中。倒也有几分道理。那莫心姐姐怎么办？莫心姑娘已然遇难，回天乏术。我们找到阿阮之后，再回司徒家，向他们告知莫心姑娘的悲讯吧。也只能如此了。走。哎，鞭子，好像是阿仁姐姐的鞭子。包大哥，看样子昨晚阿阮他一定来过密阁。
走吧，大家小心。阿软，阿软，阿软，阿软姐姐，阿软，你果然藏在这儿。本少侠倒要看看你究竟是人还是魔。你。阿软，阿软，怎么会是白姑娘？阿软姐姐，阿软，阿软，脉息如常，应该只是昏迷而已。阿软，阿软，阿软！展昭包拯，怎么会是你们？这是在何处？这里是万灵秘阁。万灵秘阁。我本应该在祭坛看守白骨，为何会在万灵秘阁？方才我们去祭坛寻你不见，便来万灵秘阁碰碰运气。待发现你时，你已不省人事了。阿软，你还记得昨夜在祭坛发生了什么吗？昨夜，你是否在祭坛见到司徒莫心？啊，我想起来了，昨夜我赶到祭坛之后不久，便见司徒莫心忽然被焚于棺柩之中。司徒莫心。这之后的事，我便一无所知了。如你所见，司徒莫心是自愿藏在棺柩里的。关你起火时，一定是破狐魔偷袭了阿软姐姐，而后将她移身于万灵秘阁中。都怪我，早知道昨天晚上我应该和阿软姐姐一起去祭坛。这怎么能怪你呢？是我自己一时疏忽，好在只是昏厥而已。啊，对了，祭坛现在是何情况？昨夜一场秋雨，算是保住了棺柩，但司徒莫心终是丧于祭坛。我们还是先回司徒家，向族长禀明莫心姑娘遇难的消息吧。好，走吧。啊，我没事。
可算回来了，我都担心死了。你身体还未痊愈，万一病情加重，可如何是好？我真怕你们不辞而别，但瞧着你们的行李仍在房中，就一直在这里等着你。你们回来，有劳姑娘挂念。秋夕湛凉，你就一步不离的在院中干等吗？是啊，也不知道妹妹跑哪里去了，到现在还没有做午饭。唉，她回来呀，少不了又要挨一顿骂。白姐姐，为何做此打扮？你们这是怎么了？我知道莫仙姑娘在何处，等我们稍作整理之后，一起去见令尊和令堂。好吧，那我去正厅等你们。走吧。死了！一定是猫灵诅咒显灵了。之前我就说过，进入万灵密阁会触怒妖灵。娘，司徒莫西一定是被猫灵附了身，所以才会诡异而亡的。娘，你别乱说。包公子他们进的万灵密阁与妹妹有什么关系啊？你懂什么？妖灵一旦被触怒，说不定就会养尽无辜。万一破红魔杀一个不够，怎么办？娘，娘。当年老娘要是不嫁入破灵阵，哪里会平白遭这些罪啊！娘，行了，还嫌不够乱啊！夫人莫怕，我推测此事并非猫灵作怪。都是你们！要不是你们擅闯万灵密阁，怎么会突然出人命？莫大哥，没事吧？你干什么呀你？老娘的命好苦啊！你这泼妇，莫不是喝了假酒？怎么说撒疯就撒疯？包公子，你没事吧？啊！我阿哥有没有事，还不是你娘下一巴掌的事啊！娘，你可别再闹了。司徒夫人说是猫灵作祟，证据呢？焉知不是有人假借猫灵之名害人？一切尚未查清，族长便任由尊夫人羞辱身负功名之人，不妥吧？剑内一时惊惧，行为无状。老夫代他向包公子致歉。但你们赖这儿不走，那这一巴掌
是你们自讨苦吃。你若是等到哪一天自寻死路时，阎王爷可不吃这一套。族长言之有理，是我等冒犯在先。你等昨日来镇，不多时，便有命案发生。以老夫之见，莫心之死必与你们有关系。包拯，包大哥，你没事你怎么了？怎么了？展昭，展昭怎么了？突然，怎么会这样？展昭，阿昭，还有什么症状？恶心，呼吸不畅。你们装病这一招没用。包公子怎么可能是装病？你看他疼的脸都白了几分。他们是中毒了。中毒，中毒啊！肯定是早膳有毒。这不可能！先别说这些了，多罗，快去请梅娘过来。好。你们休想在老夫眼皮子底下耍滑头。待诊过病后，咱们新账旧账一起算。阿成，坐，来，坐，还好吧？哎，多罗姐姐，你干什么去啊？包公子他们中毒了，我着急去请梅娘。白姑娘怎么样？她没事吧？白姐姐没事儿，最严重的是展昭。人命要紧，你快去吧。好。哎呀，白姑娘没事吧？白姑娘怎么样啊？这要是病在白姑娘身，可不得痛在我表兄心啊！别胡说，有的人还会胡想呢。哎，你去哪儿？去看展昭啊，你不去吗？去看看也行。